这才是最佳景色。林探花不看一眼？探花是来自河东林家吧？是。刺杀的事儿，我是信了你了，但就怕人言可畏。林家总得做点什么，让北凉放心才是。林探花。世子好大的胃口啊！哟，怎么跟变了个人似的？千变万化，我还是我。所以你一直在演戏。若非如此，世子怎会放心？世子若不放心，又怎会有如今单独相对的机会？你要杀我？是的。一开始就是为了杀你而来。那樊姑娘呢？真的是在路上遇到，也算是天赐良机。她那一剑，才能消除你对我的戒心。你杀我又能怎样呢？你死，徐子王旗就不会有明天。就为了这？就为了这？读圣贤书，为天下人。林某愿为国杀贼。那你就不怕那位也是一个高手？赌一把。你赌赢了，那丫头是个废物。杀了我，你也活不了。为国而死，何惧之有？樊姑娘也会死，你带的这一行人全都会死。成大事者，何惧牺牲？你牺牲他们，他们知道吗？去地府，我会向他们赔罪的。我知道你不会武功，但是林某从小学习剑术。徐凤年，刚才那一笑，应该是你今生最后一次笑我了。我笑，是因为我终于想明白了3次刺杀之局的目的是什么，还有，到底是谁在背后操纵这一切？你胡说些什么？杀你并无人指使。做棋子的，哪会知道棋手是谁啊？徐凤年，很遗憾，林某水性很好。你就死在水底下吧，我刚想还来不及，才不会去救你。
嘿，多谢你下来救我啊！谁救你了？我是想看看你怎么死。那我让你失望了吧？哦，那湖底下是个什么东西？我叫他湖底老龟，是人还是妖怪？应该是个人吧？胡说，人怎么可能在水底下活着？首先呢，他内力很高，你也知道，内力高的人呼吸间隔都长。那也得呼吸啊。湖里有鱼啊，他又不是鱼。他靠啃食生鱼，然后把鱼鳔从鱼肚中取出来。鱼鳔里面其实就有空气，他就靠此为生。那才多少啊？内力高，需求少，每天多杀几条，就这么熬过来了。那你是什么时候发现他的？我小时候掉进这个湖里，还是他救的我。后来我就经常拿些热食，丢进湖里喂它，一来二去，也算熟了。所以你停船的位置是早就想好的？是啊。你也是故意给林探花机会杀你？没错。所以你从头到尾都没有信过他，每句话每个动作都是在试探。我干嘛要信他？所以你也是在试探我，试探我是不是在危急关头会跟他联手。我可没这个意思啊。谁知道你哪句话是真，哪句话是假？我徐凤年以娘亲的名义发誓，我绝没有试探江宁的意思。没有最好。不过我也没想到你能跳下水救我。我都说了我没有救你。你干嘛？衣服都湿透了，不难受吗？你别脱啦。那你把里边的留着。放心，我没那么无耻。已经很无耻。你呢？你不难受？我不难受，我好着呢。你胳膊都透了。哎，再看挖你眼睛。走吧。你自己走，我一会儿回去。你衣服都湿透了，一会儿被别人瞧见多不好啊。你走前面。后背好看吗？很丑。那你还看？我没看。我跳下水，你不去帮我找护卫，你给我拿衣服。啊。你怎么觉得我看不透你啊，老黄？有什么看不透的？别聊了，行吗？再多聊一句，你猜我找着什么了？啊？哎，徐凤年，少爷，哎，我没让你走。哎，不是，少爷，你怎么又下去了？你找着什么了？大鱼呀！你看，我给你找回来了。这也可以不要了。黄，我虽然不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它里面有什么，但是我知道这么多年了，你一直带着它，它对你很重要。哎呀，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干嘛否定过去的自己啊？没有曾经的你，哪有现在的你啊？不管怎么样，对我来说，你就是老黄。哪天这东西你要是真不想要了，你得正式告诉我一声。这木头好，把它砍了，还能烤只鸭子呢。既然天意让你把它找回来，别烤鸭了，我舍不得。那你别再扔了。哎，
躺着那个交给你了。好嘞，交给我了，少爷。醒了。壶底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我家壶底，跟你没关系。杀了我吧！你别想太多啊。我呢，就是过来告诉你一下，你这次刺杀的后果。后果？我失手，自会有意识前赴后继而来。探花郎啊，林家完了。刺杀你是我一人之事，和林家有什么关系？你是林家嫡子，你说有没有关系？我死了不就完了？你别想着自尽啊！你死不死，结果都一样。不就是刺杀世子，顶多就是个砍头，怎么着也不可能株连家族的。那要是加上谋逆呢？什么谋逆？你们林家和亡国逆贼暗中勾结，不是为了谋逆，还能为什么？哪来的什么亡国逆贼？你这就是想构陷林家。你一面之词，谁会信你？所以说呀，做人做事儿还是要小心一些，谨慎一些，免得做了灭门的棋子，自己还浑然不知。胡言乱语，就是想乱我分寸。信不信随你。好了，我说完了，走了。等等，樊姑娘呢？关在女囚啊，难不成跟你关一块儿啊？这事儿是我利用了她，和她一点关系没有。晚了，她已经被你牵连了。徐凤年，徐凤年，我知道你心中有大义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可能是偏激？我还不知道你的名字呢。算了，不重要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他就是为了吓我。徐凤年，徐凤年，徐凤年。
你怎么还在1楼啊？看书啊。但这1楼都是入门武学，你早就用不上了。要成为天下第一，就要从根本处博览众长。那你加油，我找人去了。你魏爷爷在后面睡觉呢。我不找他，我上去见我师傅。你不是说刺杀布局未解开前，没脸见他吗？解开了。你知道是谁要刺杀你了？我知道是谁在背后谋划这一切，但他的目的不是为了杀我。3次刺杀虽然都发生在灵州，但他想要的结果在千里之外。回头我跟你细说。不必说了，与武学无关的，我也不感兴趣。哦，走了。师傅，我回来了。啊，刺杀之局，你解开了？是。是何人谋划？青州，靖安王赵恒。说详细点儿。第1轮刺杀，楚国残兵集结，我相信这背后一定有靖安王背后推动。第2轮刺杀，于右威是楚国剑士之女，把亡国复仇的戏份做足。取消灭仇，我不杀你杀谁？于右威就是被赵恒养在手里，等的就是今天。林探花是第3轮刺杀，也是最重要的一轮。他要杀我，是真的相信北凉误国，但这一切也少不了靖安王赵恒的暗中推动。证据呢？不会有证据，甚至林探花自己也不会知道。他想要杀我，是受了靖安王潜移默化的影响。你胡说些什么？杀你并无人指使。林探花一出手，所有人都会认为是林家与楚国老兵联手，这性质变成了谋逆。所以，林家完了。那靖安王赵恒推动这一切，又是为了什么呢？青州是防范我北凉的重镇，靖安王赵恒坐镇青州，掌控水师，也算是掐住了北凉的咽喉。但靖安王毕竟争过皇位，京城对他不放心，所以青州财权一直是河东林家所掌控。3轮刺杀之后，林家陷入谋逆漩涡，无力回天。从此之后，林家败亡，青州大权只剩靖安王一人独掌，再也无人与其抗衡。他布置这一切，不是为了杀我，而是为了彻底控制青州。连环杀招，真正布局却在盘外。千里因果，无迹可寻。靖安王赵恒，好可怕的棋手。如果你真的被杀了呢？我若身死，北凉必乱，对青州有益无害。靖安王这盘棋下的是有胜无败啊！这局棋，你还没有真正看透。你是谁？我乃窃国之贼。你看，我都站在你面前了，你都不认得我。徐骁啊！哎，其实你这个人啊，
我心里还是有些欣赏的。想劝降我，徐家老二，想让我林某屈身示罪，只能是在你的梦里。你如此的大义凛然，我都不好意思欺瞒你下去了。你想说什么？进来吧。林哥哥，樊姑娘，徐骁，此事与他无关。林哥哥，他们把你放了，是我骗了你，你打我、骂我，都是理所应当，不怨。大家都是做戏，我演的好不好？姓林的，你以为我和你真是偶遇吗？你在离开林家的时候，我已经让他在路上等着你了。为什么？这伊玛刺杀进入了第3轮，啊，在关键的时候，我一定要让他推你一把。第二就是我那个儿子非要搞清楚这青鸟是什么样的身份，所以说，他这剑一定要刺出去。你说我这当爹的容易吗？啊，儿子想要什么，我必须得想方设法的让他得到，你说是不是？还有，有我作证，你们林家和楚国云联联手的事，那就算坐实了，一点翻盘的机会都没有了。徐骁，小你个狗贼！哎，局役不完，给你个交代，也算是对你心中这份大义的敬重，啊。朱修。上主公，传信给王林泉，就说林家已经彻底完了，一定要让他一步步的毁掉林家的命脉。赵恒不是一直想灭了林家，独霸青州吗？好，我们帮他一把。可晋安王并不知道，虽然林家倒了。可帮他接管新州财权的心腹，其实是早就藏在他身边的北凉门生。这局棋下的愉快，去吧。这整件事啊，我还真要谢谢你啊！你叫林什？算了，不重要了。是说这局棋，徐骁早有应对？不仅如此，难道还有更深一层？你要时刻记住，你要看的不仅仅是棋局，还要看棋手藏于心底的谋划。王府最深处那层地牢，你应该知道。我知道。下去看看，或许就能明白。最深一层需要徐骁的手令，我下不去。
有这个就行。您到底让我下去看什么？还能看什么呀？当然是人，你认识的人。手雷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世子莫非忘了，是您下的命令？来人，把这悖逆之徒给我押入大牢！可是我已经把你放了呀。世子怕是记错了吧？宁峨眉这人挺实在的，你找个理由把他给放了。你认识林探花吗？谁？你不认识。林家刺杀跟你没关系。于有为刺杀是你策划的。世子想要杀我，尽管动手便是，何必栽赃嫁祸？于有为也和你没关系。难道是灵州城外？不对，楚人刺杀那次还是多亏你主动赶到。这3次刺杀都跟你没关系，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还是在地牢的最后一层？你也在。再挖深一点，啊？也好。你先下去。找爹有事儿？宁峨眉为何还关在地牢里？我不方便知道。其实早晚你也会知道，啊，不跟你说呢，只是不想让你为难。大事。你知道咱们北凉最大的敌人在哪？北莽？那算不上。京城。皇室宗亲确实对我们北凉有所忌惮，但不管怎样，那也算是个外地。你的意思是，北凉最大的敌人在内部？没错。北凉铁骑天下无双，要想毁掉北凉的根基，只能从内部着手。宁峨眉跟外敌联手？没有。他要举反旗？他忠心耿耿。那你为什么关他呀？他只是你弟弟呀。你说什么？起来吧。黄蛮儿天生神力，军中支持他的人可不少。那不是好事吗？甚至有人支持他接手兵权，执掌北凉。宁峨眉就是其中之一。所以你要亲手杀了他，稳定军心。就为了这个就要杀他？不是他们让你弟弟要接替你的位子，就交给他有什么不好？我也没想要啊。你知道他们为什么要支持你弟弟吗？你刚自己不是说了吗？黄蛮儿天生神力，但他的心智如同孩子一般，
皇室觊觎，外敌不绝，你让你弟弟怎么接受这一局面啊？哎，支持他的人不知道这一点吗？他们为什么要选黄蛮儿？就是因为他心性天真，容易被掌控。如果你弟弟接手了北凉，他一定会成为那些野心家的棋子。到那一日，咱们徐家便万劫不复。宁峨眉不像是如此心机之人。他当然没有想过要控制你弟弟，他只不过是对黄蛮儿佩服而已。像他这样的军中之人，就是被那些人推到明面上的棋子。那背后真正想借此机会掌控北凉的人到底是谁？还在查，不急。你先把宁峨眉给杀了，也算是给他们敲一个警钟。杀宁峨眉总需要一个罪名，刺杀北凉世子啊！空口白话，无凭无据，谁会信？如此杀宁峨眉，只会军心大乱。谁说无凭无据了？你还记得第一轮刺杀，是有人把你的画像送到贼人的手里吗？画像的事，定会给你个交代。勾结外敌，其罪当诛。那画像真的是宁峨眉送出去的吗？是不是他，有那么重要吗？画像到底是谁给楚人的？画像是你给他们的，你看，哎，你看是不是？我挑了一副最像的啊！靖安王策划刺杀是为了青州财权，而你将计就计是为了铲除异己。宁峨眉军中也有人吗？只要坐实了他通敌的罪状，才可杀人。哪怕他是无辜的。北凉不能乱，只有杀了他，才能平定军心。北凉不能乱，这话说的跟陈之豹一样，这事儿他也知道吧？你才是世子，我们做这一切，全都是为了你。我不会杀宁峨眉。丰年，你姓徐，守护北凉是你生下来肩上就要挑的责任。为了北凉滥杀无辜也无所谓了。我不会杀宁峨眉。好，不杀也可以。啊，哎呀，还有第二个选择。如果黄蛮儿不在了，这争权之说自然也就烟消云散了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我不是那意思，虎毒还不食子呢。那什么叫不在了？让黄蛮儿离开北凉。够了，要么杀了宁峨眉，惩戒军中野心；要么送走黄蛮儿，釜底抽薪。你总得选一样。我一样都不选。北凉占据3州之地，统领35万铁骑。要守住这么大的基业，你手上怎么可能不沾点血？所以黄蛮儿基业我根本就没想要。那北凉今后怎么办？不都说陈之豹才是小人徒吗？众望所归啊！我说的很清楚了，黄蛮儿不许走，宁峨眉不能杀。我是来告别的。告别？我会武，却一直瞒着世子。是我行事鬼祟。从今往后，
不敢再留在世子身边了。徐骁让你保护我，青鸟欺瞒世子，罪不容恕。他在我身边，到底藏了多少人？留了4名死士，甲乙丙丁，我是丙。其余3人是谁？我们各自独立行事，不知其余3人是谁。这是要我慢慢猜喽？不过王爷说过，乙和丁已经为世子战死了。已经死了2个，可我连他们的名字都不知道。还有一个甲，难道是红薯？我不知道。等等，你记住，从现在起，你的身份就不再是死士，只是丫鬟，明白了吗？手感不错，去吧。世子对你不错嘛，我还以为你铁定被赶走了呢。从今以后，我不是死士了，我是世子院里的丫鬟，青鸟。那么你呢？你为什么会出现在世子身边？你真正的身份到底是什么？你猜呀。没事儿，就是闲来无事，想找个人说说话。哦，青鸟这个丫头，其实是我爹安排在我身边的死士。他跟我说，我身边一共有4个死士，已经死了2个，还剩最后1个，藏在我身边。哦，那你就是藏在我身边这最后1个死士。我不是。哇，加我，确实不像。你会武功？会一点。那你武功有多高？差不多这么高。那你每次马尾追我，你跑得比我还快。我武功这么高，我不能轻易出手的，这很容易出人命的。吹吧你就！我就不应该猜你是死士，哪家高手像你这种风范的？偷一只鸡，惹得半村人出来追你。哎呀，老黄啊，徐骁让我做个选择，要么杀了宁峨眉，要么把黄满儿送出北凉。
少爷，军中有人支持黄马儿接掌北凉。事情大概就是这样，连我都想不到，徐骁要把黄马儿送到哪儿去。我大概能够猜到要把小王爷送到哪儿去。你知道？送到哪儿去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少爷您是不是不愿意小王爷离开？我当然不愿意了。可是我不愿意有什么用呢？大姐、二姐走的时候，我也不愿意。最后还不是都走了。我就是个名不副实的世子。少爷，我这几天啊，一直在想我们这游历3年经过的事情。老黄是没用，但是也想能够帮到少爷。有这心就够了。少爷知道胡地老魁吧？我当然知道。前一阵子林探花刺杀，我求他出手来着。那少爷有没有想过把老魁给放出来呀？小时候就试过了，他那链子斩不断。那少爷您这是缺一把好刀啊！有事儿？魏爷爷呢？啊，睡着了，睡着了好。其实我找你，你上次说你有一把刀特别锋利，好像就是这把，是叫春雷对吧？有话直接说。你能不能借我用用？就一会儿，马上还你。借刀做什么？外边那湖底下锁着一个不知道多少年月的老魁，我想借你的刀把他给放。为什么要把他放出来？我救了他，没准他能帮我。谁说的？老黄啊！老黄，胡地老魁的事儿，你跟他说说。哦。这胡底人被4条运心铁锁缠住，倘若有谁能够亲手砍断铁锁，助他离开，便能收服这个胡底人。这你也信？试试嘛。你身边人还不够多吗？有些事儿，北凉王府的人未必帮我。你怎么能跟不会武的人这么扔刀呢？万一我无后了怎么办？你那刀行吗？
天亮的，我觉得行。无亮的是木头。要不你还我？啊，行，我下去了。放出来不会出事吧？少爷放心，老黄在。腰断了，哎呀！哎，我刀呢？蝴蝶老魁拿着呢，我看他的意思，他想自己砍开。厉害，老黄，厉害吧？李一山还活着吗？在水里待那么多年，还能说话？哼！别动手！滚开！哎，小家伙，别找死！是说我救的你啊！所以现在你还活着。我。这就是你说的收服啊？最后再问你一次，李一山在哪？
山，你活着就好，不然我这仇我不知道找谁报去。李义山，当年的无双国师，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他是你师傅。说你出了馊主意，你不是说把他放出来就能收服了吗？打到收服就好了。什么？剑九皇，原来你也还在。好，爷爷我就破取九剑，报当年战败之仇。剑一，龙蛇。剑二，并蒂莲。皇，少爷等等，还没完呢。当年是我把你打落湖底的，今日结局还是一样。剑三，三金。没吃饱，不打了。老黄，你。少爷，收服了。老黄，你武功这么高。少爷，我之前不是跟您说过吗？我武功大概有这么高。
人家邓太阿手里就一枝桃花，这剑九皇的剑匣子里可全是名剑。换身衣服，老子要吃肉。你是剑九皇，你知道他？近50年用剑高手，除剑神李传刚之外，只有2个，一个是桃花之心剑神邓太阿，再一个就是他了。拿走拿走，这10几年的呀！不打了。哦，那我就先去睡了。要不你过来吃点？我看书去。哦。师傅，干嘛放我出来？少爷救了你，是不是该报恩啊？放屁！这小子放了我，最多我发善心不杀他，报个什么恩？不报恩，再把你打回虎地。不着急，慢慢来，吃完了告诉我。少爷，你肉你得趁热吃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来来来来来。想好了没？怎么个报恩法？留在府里，保护少爷。有你在，要我做什么？我很快就走，在我回来之前，替我守住少爷。你要走？红薯替世子把鞋脱了，自己的院里怎么舒服怎么来。我自个儿能脱。那要我们有什么用啊？青娘，有了老黄和胡迪老魁，你就更不用做死事了。以后给我安安心心的做个丫鬟。世子对青鸟可真好。你也一样。遇到危险给我躲得远远的。我院里的，一个也不许死在我前头。弄什么？老黄，老黄，酒。黄大侠，给大侠上酒。哎，老黄，你下午说的那个，少爷。咱们那次吃鸡是顺了2只蛋还是3只蛋来着？3只，就说是3只。哎，老黄，你今天下午说你要走，去哪儿？我得去一趟龙虎山，黎阳王朝第1大教派。你去那儿干什么？有些个故人要去会一会。会完了，我得去一趟武帝城。东海武帝城？你去那儿又是做什么？有一场架，打了一半，我得去打完了。
自打我记事你就在府里，你这架什么时候打的？快30年喽。那会儿还没我呢。少爷想不想听一下老黄的故事？你说。其实也挺简单的。我最早是个铸剑的，铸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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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突然有一天悟了剑道，成为了一名剑客。这也能行？运气好啊！你接着说。然后就游历江湖，收集天下名剑，入我剑匣。就这剑匣子，全是名剑。天下10大名剑，里面原先有6把。原先？我去东海武帝城挑战王仙芝，留了一把黄炉在城墙上。输就输嘛，哪有人长胜不输的？不行，打到一半我就知道自己输了。我当时特别害怕，怕死，怕败。后来我就逃了。离开武帝城之后好几年了，我天天做噩梦，梦见我被王仙芝打败了，丢了性命。少爷，您知道我为什么来北凉吗？北凉离东海很远的，我就像老鼠一样一直躲，不敢去面对武帝城，不敢去面对王仙芝。本来以为这辈子就这样了，直到跟少爷游历了这3年，我才过了这一关。跟这3年有什么关系？少爷，您不会武功，这3年你没躲过，没退过，没怕过。怎么说呢？我突然觉得我什么都不怕。失败啊，死啊，也就那么回事儿。我终于可以面对那个在我胸口压了30年的武帝城，我终于可以去面对心底的王仙芝。这场架，我不会拦着你。但是打完你就给我回来。其他人烤地瓜，没你烤的好吃。我答应少爷，打完了马上回来。第一件事就给少爷烤地瓜。哎，那你不是要去武帝城吗？之前还去龙虎山干什么？做买卖。跟龙虎山的人做买卖。龙虎山里边有个老家伙，一直想试探一下王仙芝的底细，但是他根本不敢出手。那知道我要去迎战，欢天喜地的要在旁边观战，这不就是买卖吗？就是那个，反正这场架赢了，不如顺便跟龙虎山要点东西。那当然了，雁过必须拔毛啊！你要什么东西？保密，少爷以后会知道。老家。什么时候走啊？明天一早。这么急？哎呀，这欠了30年的假，早点打完，早点了心事。
你那首歌怎么唱的来着？老狗，老狗，天下没有土里埋骨，田里寻苦。老狗，老狗，天下这首歌原来唱的是你自己的，可不是吗？我呀，号称剑九皇，其实第9剑根本就没弄出来，直到跟少爷游历这3年，把3年的点点滴滴融在里边，这才有了剑九。那不是挺好？少爷，这剑九的名字，您给起一个呗。咱们这3年能走了多少路？来来回回的，怕是有6000里。那就叫6000里。不喜欢，咱俩再换。就这个名字，剑九，6000里。少爷，学武不吃亏，学武不上当。说了多少次了，不学，就是不学。真不学，回头遇到什么难事儿，我这有4个字还是挺管用的啊。这个我也知道。风紧，扯呼。我想送你一个东。这盐好吃。